你会不会也有一种翻开相册点开某张照片的瞬间，会突然想起当时按下快门的所有感受？每年的10月至11月都是长川壁徒步线路中软小青秋红叶最好的时间段。于是我们徒步走了8个小时，在山里拍下了这张照片。那天天气很好，我记得我们是开心的。虽然走了很久，已经精疲力尽，但是当日照金山出现的那一刻，好像所经历的一切都是值得的。还有这张照片，你知道当你穿过一片金黄的针叶林，远处突然出现这个木门的感受吗？后面是一片雪山，门前拴着悠闲吃草的马，阳光刚好落在这扇大门上，就像这山谷之间立着的不是隔断，而是在城市生活的我们与这山川河源的连接。其实很多时候，我都发现很多事情已经没有办法凭空想起来了，甚至不记得上个月我最开心的一天是做了什么。只有在翻开当时的照片时，才能回想起来。一张张照片和文字都能让我仿佛回到那一天。我想记录的意义，就是为了让我们的人生体验到，在兜兜转转经历岁月后，还能和当下的自己重逢一场的浪漫。所以请一定要多多拍照，多多记录。希望我们都能用自己喜欢的方式去记录生活。